你好，欢迎收看11月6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卢宇慧。花莲县今年获得国际知名旅游平台评选为2023全球最好客城市、亚洲第一、世界第二排名，更在2023永续城市 SDGs 大调查当中夺下了最佳永续观光发展奖。县府在县长徐正伟带领下呢，透过观光软硬体升级还有品质优化，积极打造花莲的城市品牌，加速产业复苏，深化花莲的观光产业发展，要让游客可以体会国际智慧城市、观光友善花莲。包机直飞4月越南飞回花莲，承载75名越南籍游客。7月份泰国曼谷飞花莲，满载180名泰国旅客访花。9月更邀请国内外13家航空业者加强推动境外包机直飞花东，为疫情后花莲观光注入国际旅客的新活力，也为乡亲出国度假提供便捷的交通方式。县府也推动 ISQN 国际服务品质认证、FTH 友善铁人旅宿认证、KLS 友善 Long Stay 旅宿认证，在持续拓展国际观光市场的努力之下，吸引大量游客莅临花莲观光，让世界各地游客来到花莲体会山海与人文的之美。筹办大型观光活动行销方面，2023年红面鸭放暑假荣获美国慕斯创意设计奖，庆典活动金奖以创新新手法结合崭新的科技声光展现，特色水光秀融合在地文化历史背景，以及融入地景景观进行布置，营造花莲专属暑假独有的必看大秀，成功树立品牌以及吸引国内外游客，带动观光商机以及在地产业的发展。活动吸引超过400000人次来参与。花莲东部最具代表性的音乐节2023花莲夏令嘉年华，集结华人巨星歌手，并且允许办理生活好评的在地团体甄选，展现多元音乐风格，总计吸引249000人次的参与。针对自由行以及团体旅游客，推出旅宿奖励措施，推动低碳旅游实践永续的理念，吸引约18000人到花莲旅游，并且创造1950万元观光效应。约举办2023年永续观光论坛，邀请花莲县观光产业先进分享业界永续旅游实践以及做法和理念，促进永续概念落实观光产业，携手朝向观光幸福花莲、打造永续城市等目标前进。记者蒋安华报道。